家好，我是爱丽丝。今天呢，要跟大家分享这个粉橘感，然后很适合今年春夏的妆容。那今天呢，用到比较新的东西呢，就是这个，它是台湾的品牌，叫做欧妞意式刷具，还有我新入手的丹珂眼影。那如果对今天主题啊，还有妆容的分享有兴趣的话，我们就接着看下去吧。好，首先一开始呢，我们先来擦防晒。那我相信应该很多人是被标题吸引，然后点进来的。标题上面说呢，就是我失业了，没有错，就是我从我原本的工作离职了。那这段时间呢，我目前打算是先休息，然后先有个空档，然后做做我的影片，然后主要是能希望可以给大家更好的东西啦。然后如果真的不行，再去找工作这种感觉。那希望我不要饿死，所以大家可以多多看我的影片，多多分享，也多多留言，就是订阅数订起来。这样子的话呢，爱丽丝才不会饿死，然后我会随时跟大家更新一下我的近况，这样子。好，防晒擦完了，加丹尼尔这个防晒呢，真的是吸收超快，而且超级清爽。不管是冬天还是夏天使用，其实都非常的 OK。然后接下来我们要用粉底，粉底的话，我用的是这个，一样也是用兰蔻的这个零粉感超持久粉底。然后呢，我现在已经用到剩这样子了，我觉得超开心的，因为这罐粉底是真的我非常喜欢的粉底。那今天要搭配的刷具也是今天的重点，就是这个，它是一个台湾的品牌，叫做欧妞，它是意式刷具。它为什么是意式刷具呢？其实主要是因为它是在意大利生产，那手工制作的。那大家仔细看一下这个粉底意刷，你会觉得它这个凸点，这个它称叫做小痘痘，你会长得很像，就是好。这个呢，凸点，当初我收到这个刷子的时候，我觉得，这个要怎么用啊？看起来有点奇怪。结果一用了之后，发现大好啊，这个设计。那我就边上妆呢，边跟大家聊聊喽。那这个呢，刷子呢，当初就是有在那个泽泽募资的地方。那如果大家有在关注募资平台的话，其实都会发现说，那边其实是给一些很多不错的创意，然后呢，希望可以得到大家的一些认同，然后呢，做一个量产。但因为他们资金不够，所以才需要跟大家做一个募资。那他们也是有在那里做就是募资的一个动作，然后在24小时。他们就达成他们的目标了，我觉得这一点非常厉害，等于是很多人对他们的这个产品都是非常有信心的，所以才可以在这么快的时间内达到他们的目标。好，我现在用粉底先搭一点在脸上，我们先来看一下他的刷具。他的刷具刷毛非常的柔软，他们其实是有一个就是叫做他们的超凡纤维，他这个超凡纤维是他们的那个专利刷毛，所以你看哦，他的刷毛你看有没有把粉底液弄得超均匀的，然后而且你看这个凸点超适合拿来做遮瑕，你看这样子点，然后这样刷的时候啊，鼻翼这边的粉底就完成了。那你要加强一些眼部啊，底下你可以用这个凸点去做加强，你看粉底上的超级均匀。很多粉底一刷你必须就是要把鼻子这样子压开，你才能上均匀的鼻翼，但这个不用，因为它有这个凸点，所以你其实只要顺着你的皮肤，你的轮廓这样子刷下来，你的鼻翼的粉底就完成了。然后他们这个呢，其实全部的刷毛啊都是纤维毛，他们没有任何参与一点的动物毛，我觉得这是对于动物很友善的一件事情。那我自己个人呢，是不会非常在意说到底是纤维毛还是动物毛，因为我觉得只要好用就好。因为你看他做，虽然说他是没有动物毛，可是他的刷毛呢真的是非常的柔软，大家仔细看一下，粉底上的非常的均匀，而且很漂亮。我这阵子的粉底刷我几乎都是用它，我觉得很好用。我接下来想要让眼部啊这边做一点遮瑕，然后一样同样可以用同一支粉底刷来做遮瑕。我使用的遮瑕呢是这个 MAC 的这个遮瑕，然后呢用这个有凸点的这个位置啊去按压脸下。那如果你的遮瑕膏是液态的，你可以让它弄在手上，用尖尖的这个地方把它粘起来，然后再来上也都可以。好，我的底妆已经上完了。那他们这个粉底刷呢，有他们的专利设计，所以啊，它这里有一个防伪的标签，大家有没有看到？防伪的标签，所以就是要认明这个防伪标签才是他们专利的刷子。那接下来呢，我想要先上一点蜜粉做定妆，我要用他们的这个蜜粉刷。
超舒服的，我跟你们说，虽然是他们的专利纤维毛，但是它上起来的脸啊的感觉超级柔软。我最喜欢这种蓬蓬的蜜粉刷了，因为这种蜜粉刷可以很均匀的沾粉。我用的是这个 Mega Forever 这个粉蜜粉饼，那这种蜜粉刷呢，它是可以非常的均匀的沾取，然后上在脸上，它上起来真的是柔软到一个不行，然后而且它很圆很大，所以你就是怎么样随便在脸上画都没有问题，超级舒服的。而且重点是他们的这个笔这个杆啊，握起来我觉得粗细大小非常的适中，因为有些太细有时候会手滑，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过，但是这支呢握起来非常的舒服，而且他们握感这个地方啊是使用 ABS 的树脂去做成的，因为我手上有些刷具可能会做成这样子木杆的刷具，但因为在台湾这样子比较潮湿的天气下来，木杆的比较容易坏，就是希望说这个刷具可以让你使用长长久久嘛，所以他们是设计成这样子材质的那个握感，那它这样子的话其实在潮湿的环境啊也就不容易坏掉，非常的贴心，有关注到台湾的气候去设计这样子的刷具。眉毛呢，我今天是想要用这个 Benefit 的眉粉搭配他们这样子双头的那种眉刷笔，就一头是这样子眉刷，然后另外一头是这样子螺旋的那个眉梳。那这个眉梳呢，其实它不一定是要当成眉毛，它也可以当做睫毛，所以等于就是万用的。那如果你外出呢，想要达到让睫毛可以梳开的工具，又可以让眉毛好画画，这种样子的必带，因为它等于就是你一次就是拥有两个工具了。这支眉刷我要大推，用起来超好用，因为它的那个前面的纤维毛啊，你看这眉毛，它沾的是眉粉哦，可是却可以让颜色有这么饱和的呈现，然后呢很利落。对不起，我画眉毛我比较没办法跟大家聊天，我必须认真的画眉毛，但我不得不说这一支眉刷真的是超级好用，因为我手上有眉胶也有那个眉粉，那我觉得两者用起来都好好用，它抓粉力非常的好，所以你不用怕说就是不好上啊或者是什么其他问题， No， 它超好用的。眉毛完成了，是不是有快？好，我先把另外一支也画完。然后这个眉刷我觉得它的大小也非常的适中，所以你看你画眉头的地方，因为像我眉毛不是特别粗的那一种，所以它画眉头啊或者是眉峰啊这样子比较细节的地方它都可以很完整的画出来。眉毛画完了，我觉得超漂亮的，这支眉刷我大推，很推，很能买，就是目前前三支我使用的刷子我都超级喜欢，真的是超级超级喜欢。那接下来来上眼妆，眼妆就有比较多时间可以跟大家聊天了啦。然后我先上一下那个眼影打底膏，然后上完眼影打底膏之后还是要用蜜粉稍微定一下，不然的话你上的那个粉啊很容易结块。然后每次用这个蜜粉刷啊，我还是每次都惊艳一次，因为我觉得真的太不可思议了，就是没有想到说这么柔软的刷子啊居然会是纤维毛，然后上起来的感觉就很像动物毛那种貂毛，很软的那种感觉。如果对于动物毛没有那么喜欢的人啊，真的可以考虑看看他们家的就是以纤维毛为主的刷具，我觉得这样子的刷具呢其实非常的环保，而且对环境呢是非常的友善的哦。眼妆的话，我要用我最近新入手，很开心，我超爱这个颜色的，这个它是 Silvok 的那个单颗的眼影，然后这个眼影的话是28号，漂亮的橘色。那我要用他们家的这一个晕染刷，他们家的眼影刷通常都比较大一个，所以我觉得没有很适合拿来画细节，我觉得比较可惜他们的眼影刷，所以眼影刷我会利用其他的眼影刷来做辅助。好，可以来聊天了。就是啊，我不知道大家对于就是没有工作啊或者就是失业这块事情是不是会有点紧张，其实就跟现在学生啊你刚开始要找工作的时候会不会有一种很慌张的感觉，我以前也会，或者是发生什么事情的时候会有一种很焦虑的感觉，以前我也会有沉浸在这样子的情绪里面，可是我后来发现说其实这样子是不太好的，就是会给自己造成太大的压力，所以导致我之前找了一份工作是我真的没有那么喜欢，虽然很开心找到工作，可是我却做不久，然后心理状态一直都是很不 OK 的，就是给自己的压力很大，然后会一直不断的怀疑自己到底是做得好不好，到底发生什么事情。那我觉得这个时候其实非常需要休息，因为你的
心灵状态已经出问题了，你这时候再硬做下去，其实会给你比较不好的感觉。因为那时候呢，其实比较好处是因为我还有家人可以让我依靠一下，加上我自己还有一些存款，所以呢，那个时候其实在我刚创频道那时候发生的事情，你看频道还没有很成熟，然后没有什么收入，那段其实心情是蛮复杂的。可是到了现在之后，我觉得心境上面又不太一样了，频道现在上面有一点小小的成绩，所以没有工作这件事情呢，我不会这么的慌张，因为我确定说我不是只有一个收入，还有频道这里很微薄很微薄的收入，那这也都是要感谢大家的支持啦。今天就是跟大家聊一个比较心理的话，那我就觉得还蛮建议大家说要去拓展一下自己的第二兴趣啊，或者是一些副业啊，不管是你喜欢卖东西也好，或者是你喜欢什么样的东西也好，你就可以靠这些东西去发展你的其他的兴趣。那我现在呢，在心情上面就比较不会有这么焦虑的感觉，反而是毕竟好自己一点点存款的话，可以让自己稍微休息一下，喘口气，一个月后我们再重新出发这种感觉。好，我现在先用他们的晕染刷，大家除了听我聊天之外，有没有在看我上妆？他们画起来的感觉是晕起来非常漂亮的，这个渐层有没有看到？我因为我都是从根部然后往上画，所以它的渐层其实是做得很美的。他们家晕染刷也非常的好用，因为他们尺寸非常的大，你看他们尺寸很大，在眼睛上是这样，所以这支呢很适合拿来当晕染刷做使用。那你也可以当鼻影刷，因为它是做一个斜切角，所以你可以放在这边当鼻影刷也都可以，就看你自己的习惯。接下来我要用一个比较深一点的颜色，是这个，它是收容的眼影，那这颗眼影是71号，我在那个美容展买的。今天的妆容主要都是会以单颗眼影来完成为主啦，就要用这个来上当我的主色。所以啊，很多刚毕业的还就是学生们，或者是要准备面临就是要开始找工作这件事情啊，我觉得慢慢来啦，不要到非常的急，因为急一定会没有好事情，急一定会出错，急的话就会不小心出错。那我像我这也有找，因为急然后找到没有那么喜欢的工作，我觉得这一点就是蛮可惜的。然后会回来用这个晕染刷稍微把界限晕的不要那么明显，这颜色超显色的，这颗超漂亮的。然后现在应该看我影片应该有很多是学生，我真的非常的诚心的建议大家在学生的时候呢，就去尝试一些很多事情，像是打工啊，你想要试的工作，比如说你对咖啡厅有兴趣，你就去咖啡厅工作看看，那你对什么地方有兴趣，你去看看那间公司有没有实习的机会可以去试试看，你在这个过程中你就已经比别人提早去摸索了这些事情，所以呢在找工作的时候，其实你一开始就会比别人更有方向去说，你知道说你自己要做什么。玩当然也很重要，多尝试不一样的工作或打工，这一点也非常的重要。好，眼妆接下来剩下一个颜色，我也要用 Solon 我在美容展买的这颗是82号，一个漂亮的橘金色。然后呢，这个呢橘金色我想要用手指把它画在中间，好闪哦，怎么可以这么美。然后我想要用他们另外一支的那个眼影刷，它是做一个比较圆形的刷头，然后我想把它晕开。所以其实大家对于不管是频道上面啊，或者问题，或者是一些生活上面的问题，大家可以留言，或者是到 IG 啊找我聊聊天也都可以，我有空都会回回大家。因为我觉得像是很多东西啊，我自己呢是在聊天之后才得到一些方向的，自己很茫然不知道说该怎么样往前下一步。当你在聊天的过程中呢，你就会发现说哎，其实你有个方向了，只是你没有把它讲出来或者是写出来，你不知道说原来你其实都有在想这些的。那你当你跟别人聊天的过程中，你就发现说啊，原来我有这些想法，那你就可以朝这样的想法去努力前进。我觉得这一点是一个不错的方式，真的要跟很多不同的人聊聊天你的想法，那听听每个人的意见，你可以采纳或者是你听听就好，因为最主要决定的权利还是来自于你，让你自己的想法可以有更多的转变，然后听听别人的不一样的分享，我觉得这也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好，我的眼影画完了，是不是很漂亮的粉橘妆？好，接下来我们来上修容。修容的话，一样是用他们的这个修容刷，不变的涂口的修容。我觉得他们的修容刷有点可惜，是我觉得比较小。我自己个人是喜欢用大支一点、蓬一点的修容刷，但还是可以，你看就可以画的比较细的地方。
然后它非常的好把粉质这样子晕开。然后鼻影霜呢，我会想用刚刚我拿来做眼睛晕染那一支比较圆形的这一个，因为它的尺寸其实我觉得比较刚好，这样圆圆的位置，你看它对我的鼻影啊的位置非常的刚好，它的尺寸、它的弧度啦，我觉得也非常的刚好。接下来呢是腮红，因为今天是走一个比较橘色系列的妆容，所以我想用 NARS 的这颗高潮色腮红，然后用他们这个比较圆圆胖胖的刷子，然后来上腮红。他们家的刷子抓粉力都蛮不错的，然后我想要上在比较靠近眼睛的地方，会有一种比较可爱的感觉。那其实刷子啊，不是只是说这种刷子只能做这件事情，所以其实刷子是可以多功能用的。像我这支虽然它是拿来，我把它拿来当腮红刷，那它其实也可以拿来当打亮刷啊，或什么等等的。你就是可以依照你自己的需求去变换刷子的功用。然后像刚刚的眉刷，其实因为它很扁很细，你拿来当成眼线胶笔来画的话，其实也是非常的 OK 哦。接下来的话，我要来上打亮，但因为那支刷子已经被我用脏了，所以我现在就用别支来上打亮刷咯。然后我打亮是用这个 Mina 的四色打亮。好，最后就是来刷睫毛膏，然后一样也是1028的这一支睫毛膏。最近我看有出那个咖啡色版本的，我超想试的，看好些部落客有在 po， 就觉得咖啡色应该也是超美，刷起来会感觉比较柔和。唇膏的话，我用这个 YSL 的这一支419，比较粉嫩的颜色。这种粉嫩色啊，就是不管搭什么妆都好看的那一种。好，基本上我的妆容都已经完成了，最后我去把头发整理一下，来跟大家做个结尾啦。Hello， 大家，我回来了。那今天呢，主要就是完成一个非常适合今年春夏的一个橘色系的妆容。那这次呢，主要所使用的刷具就是这一个。它是台湾的品牌，叫做欧妞意式刷具的牌子。那这个刷子呢，其实我都已经有洗过，而且没有什么掉毛，这件事情让我觉得非常的意外，基本上算是没有掉毛，而且它干的速度出乎我意料。因为在这么潮湿的天气里面，我通常这种啊比较大支的蜜粉刷，还有这种很扎实的粉底刷，都要到两天以上之后你摸才会觉得哦它干透，就是里面的毛啊也是干掉的一个状况。但没有想到它，我基本上是整了半天，我早上洗完到了傍晚晚上的时候，它就已经干了大概70-80%以上了。所以呢，顶多就是在等一个晚上，隔天我就可以把刷子收起来的程度。它干的速度也是非常的快，然后呢做的非常的扎实，然后非常的柔软，以纤维毛来说，我觉得真的非常的优秀。今天所使用的彩妆呢，比较新的就会是我用的这一个 Solon 的这个单颗眼影，还有 Silvok 的这个单颗眼影。今天影片就到这，如果对这个刷具有兴趣的话，可以点开资讯栏里面的话会有我的折扣码，可以供给大家做使用。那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记得帮这影片按个赞，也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哦。那想知道更多的美妆啊跟生活动态的分享，也可以 follow 我的 Instagram 跟 Facebook。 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啦，拜拜。